大家好，我是轩王，我是传奇手游。这是更新的，更新的一些新改版的东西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好，我们一样点这边继续挑战。这边呢，你就也会去回收一下。这边呢，继续挑战。那人物这边呢，可以一件换装，另外一只也一件换装。法师这边呢，两个也可以一起升级一下。哎，奇怪，两个都已经换装了哦。这边可以再升级一下。村庄的升级，这边是推荐你分解，这边再一键换装，哦，所以可以等级兑换啊。反正不用元宝兑换就好了。笑死，等级重要的意思不就我会降等级啊？再强化，再宝石再镶嵌，锻造再强化。来，我们今天只讲重点啊！收驴靠 ，shit。按错了，先领一下登录奖哈。等我一下，会少一天是不是啊？这边有福利哦，领一下。我们今天讲一下中秋节的活动。那中秋节的活动呢，就是有这个。那这个活动有两天哦，那你可以看到它的奖励。那这种时装特卖哦，你们可以参考一下，里面就是有这个，有这个武器，有这个翅膀哦，还是非常的帅啊。好，所以今天重点就是中秋节的活动。哦，还有一些登录奖励哦。好啦，记得帮我点个喜欢，也可以订阅我的频道。拜拜。